立法院在審國防預算哦，民眾黨、民進黨、國民黨各有各的版本哦。然後呢，審了個半天，在委員會那是要交付，叫審了半天，幾乎都没通過，只有通過2條好像哈。那因為他們有一個，就是說，如果你沒有在期限，國民黨來沒有在期限內交的話，這個首長要被處罰啊、哦。所以顧立雄說，你就處罰我吧啊、哦。那川習會時間確定啦、啊，其實都不確定了。我跟你講，現在講是5月中，他說改也就改了。那軍購是不是就延緩了？哦，顧立雄說，美方跟我們保證，絕對如期賣給我們，不會延緩。哦，那另外呢，因為沒有共識，所以呢，黨團要協商啊，起碼要1個月啊，所以最快4月底表決。顧立雄說，把我送懲戒吧，哦，把我送懲戒吧。那另外呢，這個沈伯洋又戴紅帽子了，說你看川習會5月登場啊，經過什麼搞到現在審呢？說我們是給習近平創造籌碼。哎呀，你不要把我們自己當那麼偉大了哈！這他們談的時候，我們沒有那麼偉大了哈。那另外呢，國防預算徐巧芯說顧立雄回頭向民進黨委員指示發言，結果果然顧立雄這個跟林楚營看了以後，林楚營就上台發言哦。所以你看立委怎麼受到國防部長、受到政府官員的這個指示呢？哦，那另外呢，軍購條例如果沒有過，可能沒有錢付美國這個給我們發價書嘛？顧立雄說已經跟美國協商延後付首期款，晚一點付沒關係。本來就想當時他們下人說哦，你不付錢，美國就賣給別人。我說我在本節目講怎麼可能呢？美國賣給誰？美國想賣給你就想賣給你，就会想賺你的錢。他現在只要你給他通過了，他就延後又怎樣呢？他怎麼會不把發價書給你？他不會不給你發價書嘛？他可能不給你武器，收了錢不給武器，現在已經欠我們200億美金了，還在慢慢拖。但他怎麼會不給你發價書？他要做生意啊！你以為他是什麼？果然啊，他說不會啊，怎麼會延呢？不會啊，哦，好吧。那個時候因為還沒有復委嘛，所以他們說你不復委不交付審查，到時候就跑了，訂單沒有了。現在交付審查了，就是也不會跑了，晚一點沒關係啊。軍購條例出現轉機嗎？因為王定宇拋出1.5兆減 N， 因為國民黨是3800億加 N， 所以其實是一樣的，其實是一樣的，只是說你現在把它框一個1.25兆在這裡面哦，但是呢，只要美國發價書不來，你就把它減掉啊。美國現在發價書只有111億美元啊，只有3000多億啊，那你就先減個8000億啊，先通過3000億啊。王定宇這個意思哦，其實跟國民黨的3800加 N。跟我當時提出來的8100億，先通過美國的發價書110億美元，其他凍結，其實意思都是一樣哦。那就是美國發價書不來，我就不通過；美國發價來我就通過嘛，就這樣子嘛。哦，但是顧立雄說不可以，7大項缺一不可。哦，不可以，為什麼呢？他那個無人機啊什麼，很多台灣造，還台灣買的，台灣買哈，比如賴清德就罵了，說 AI 把我們砍光了。無人機把我們砍光了，所以你們缺乏專業知識。問題是這是台灣買的，你在台灣編在一般的年度預算就可以啦，你也可以編預算，不是？我們現在1年的3兆國防，現在的9000多億，將近1兆國防預算，裡面很多都是台灣買的，也有啊，為什麼不行呢？那中間會不會有貓膩呢？造成某些這個不應該得標的人去給他得標呢？主要在野黨擔心這個。那但是呢，顯然這個行政院希望通通編進來，我們看一下。最後一天審3版本的國防特別預算，朝野前一天吵條例名稱，這回針對到底要編列多少需要發價書爭論不休。只是前一天王定宇拋出1.25兆減 N 折中方案，讓藍白稍微態度軟化，找到雙方交集點。他從1.25兆減 N 跟我們3800億加 N。其實它就有共同點，有交集，朝野之間有交集。我們這個7大類的項目是經過長時間的縝密的規劃，是一個系統性跟完整性的，所以我們認為這7大項缺一不可。
顧立雄看來態度強硬，喊缺一不可，但現在真的得趕進度，因為海馬士等軍購3月30號當天必須支付首期生效款。不過這協商現場就讓徐小新發現，只要顧立雄有意見，就會手指往上比1的手勢，似乎是要 cue 沈伯洋跟王義川發言。那我不曉得他這樣的意思是不是暗示他要發言，可是確實在這樣的一個手勢之後，我就看到沈伯洋委員立刻舉手，那立刻發言了。他這個立法委員，現在是國防部的官員嘛？為什麼變成是好像這個國防部長來指揮民進黨的立委要講什麼，不要講什麼？哈，仔細觀察這回協商，徐小新透露就是這個時機點，先用前面那個29套，因為是同類型的裝備。徐小新說，很明顯，顧部長的眼神給出去，馬上林楚茵就舉手發言。但是當時人民進黨團怎麼說？直接問他，就是說，這個問題，國防部你是不是要先回應？一定會有這些溝通嘛？所以呢，因為他就坐我旁邊的旁邊而已，所以我也蠻常跟他講話的。但是 Q 這個我倒是沒有這樣的印象。國防預算分秒必爭，但顧部長是不是有小動作，也被藍白揪出來放大檢視。江寧議員。我想，這個相關的案子能夠排進審查委員會審查哈，這個對國家未來的國防當然是件好事了哈。不過，其實我們也看到說，我看到這個王定宇的發言說，委員希望說1.25兆減恩哈，其實他也是讓我們這個談判吶，或者我協商過程當中有一個空間。當然，對行政單位，比如說像顧立雄國防部部長，行政單位他一定不肯放嘛。我們在審預算，大家都很有經驗，你只要行政單位一放，哇，那後面不得了，所以。身為行政首長，他一定不會放啊。但是呢，當委員之間呢，他當然有協商的空間。更何況呢，這個是才審第2天嘛，今天審第2天，我想應該還可以繼續討論啦哈。所以我們是很贊成說不同的版本，無論是跟當時徐小新委員他提的這個8100億，比較可惜啦。後來國民黨的版本並不是這樣。不過呢，不同的版本能夠在立法院做詳細的審查，而且公開透明的做審查，我覺得是相當的好哈。不過話說回來哈，就是說大家對於這個所謂的國防機密到底是不是機密？好，剛剛顧立雄我看他是有點動氣了哈，因為已經在機密的會議上面已經告訴你說這個東西就是不能拿出來講。那我是覺得說大家透過這個過程，也慢慢的可以試探說彼此之間的共識跟能夠達到的結果是什麼哈。最起碼還有一個進度啦。那我們當然也樂見說這個美國方面有發了這個保證函哈，希望這個國防的我們相關的採購跟軍購哈。可以順利，他還可以願意說保證他如期交付，這個當然是國人不分黨派人的這個期待哈。我們也很希望說在場的立委在立法院真的幫我們把關沒有問題，但是真的不要延宕哈。大家也知道說賴清德總統，大家說他在罵，其實他沒有，因為那一天我就在現場。中常我在現場，他是很平常語氣的描述說，其實，在 AI， 因為 AI 的你是一個指揮系統，你沒有大腦，你只有給你手腳，沒辦法打仗嘛。但無人機的部分，大家也可以知道，在這幾次的國際之間的戰爭裡面，無人機確實佔有相當重要的分量。even 像趙大哥你剛剛都講了2行程的這個部分，所以我也希望說，立委可以高抬貴手了哈，在這個部分盡量讓我們能夠一次再通過。那你在還有編預算的部分還要再通過，不是嗎？在預算的部分我們還可以再談，然後那相信透過藍白立委在立法院強力的監督誰敢做什麼事情呢？我相信沒有人敢。葉律師，請你說。沒有啦，我覺得你說在立法院藍白立委強力監督，民進黨有在理藍白立委監督的嗎？從來沒有啊。好，那其實剛剛我們還在聊，在說看顧部長對於徐小新委員的質詢，就直接直呼其名，徐小新你怎樣怎樣。其實我覺得對我們念法律人來說，覺得很 bad 的是，本來我們的行政跟立法互動是在憲法寫得很清楚，行政院對立法院負責，行政院的官員有赴立法院接受質詢的義務。但是我們現在看到，好像行政院的官員到立法院去是嗆瞎，好，然後還可以指揮立委說你來幫我護航來講話。我覺得這個其實讓人是失望的啦。然後我們今天審的是預算，預算是什麼？我們大家不要忘了，為什麼會有美國這個美洲的殖民地變成美國？就是因為你錢要花出去，你應該要經過我人民選出的代表同意。好 ，No tax without representation。所以你今天要審預算，你要花這麼多錢，當然要人民選出來代表同意。結果在這樣的很重要的事情上面，我們還看到國防部長對於自己的黨團立委、民進黨立委說1.25兆減恩，他還是說一項都不能少。
我覺得態度是不是應該柔軟一點？尤其我們現在看到美伊戰爭哦，我們看到的是說，其實你買大件的這些武器，很高額的這個防空系統，效果是不行的嘛？到底要不要重新思考一下？那當然，美國都已經拿出發價函的部分，我们應該要買，這個我覺得朝野都是有共識的。那其他的部分是不是可以重新思考？買美国武器是等於付保護費的，你也不要管它你買了什麼。所以呢，現在3黨也就是說，只要美國發價我就買嘛。其實3黨態度也是。那你現在只發了110億美元啊，你只發了這個啊，那你叫我怎麼通過呢？來，香龍，對我來說，任何的武器的採購的增加，除了消耗自己的國力呢，滿足呢美國呢從台灣呢能夠額外獲取利益的方式之外，對台灣的安全係數沒有任何幫助。那最近在中東的戰爭，伊朗已經證明了他的防空系統沒有用，他完全是靠他的導彈在維持一個戰略上的平衡。伊朗能夠打，是因為伊朗有3個優勢的條件。第一個，它離美國夠遠，所以美國呢對伊朗任何的攻擊或者施壓的行動呢勞師動眾。今天伊朗如果是在像古巴的那個位置，伊朗早完了，換到它離得夠遠。第二個，伊朗控制的荷姆茲海峽。那個荷姆茲海峽告訴你，就是只要呢地緣的條件對我絕對的有利，我哪怕在軍事力量上面是很弱勢的，你對我呢莫可奈何。第3個是我本身呢有能源的生產的條件，而且呢我的國家反抗的意志呢是夠的。這場的戰爭發生了之後呢，對台灣來講有2大衝擊，其中有一點呢，民進黨呢已經找個理由給自己下台階，就是告訴你台灣的能源環境極不可靠，台灣呢必須要有穩定的電力的支撐，核能是對的，但是呢，民進黨還要廣拿給手金的找各種的理由。在過去呢，告訴我們呢，核廢料沒有地方放，說一定要放在唐湘龍家裡面放1桶，他們才願意呢接受了核能。現在唐湘龍反對啊，不要放我家裡，那要放誰家？現在呢，核能、核2、核3呢都準備要啟動了。除了能源問題證明台灣脆弱，民進黨在打退堂鼓之外，第二個就是那個防禦系統本身，你看到的不管是鐵穹也好。鐵穹會影響到呢美國的金穹，美國的金穹勢必要重新規劃。這個世界呢，在所有的武器的發展已經告訴你，矛比盾厲害。矛的發展的速度比盾的速度呢要強很多。台灣眼前在政治上面沒有任何，即使美國跟伊朗打到今天這個地步，美國都想辦法要回到外交的路線上面去解決根本問題。可是兩岸之間的政治對話呢是完全停擺的，沒有任何的政治對話，只想要用了武力呢去維持自己的安全感，編多少預算都是錯的。我說了，我徹底的呢對台灣呢目前的軍事預算連一分政治都沒有，不要說呢三分軍事7分政治，台灣現在是連1分政治都沒有。當然在野黨本身面對到呢輿論或者說呢美國的壓力，我知道在野黨也不敢。今天我如果是在野黨的領導人，我1毛錢都不會編都不會過的。對了，問題是你這樣就不會變成領導人了。對，沒有錯。好吧，第一個啊，就是說矛跟盾這個問題，這的確是凸顯了。哦，就是說盾很貴，而且盾呢，你想盾比較調度比較不靈活，矛是可以很便宜的，很便宜的矛，而可以的這個鋪天蓋地的過來，便宜嘛。所以你的盾要怎麼防？從這次不，你每次看人家打仗，你就會學一點。但是每次戰爭都會改啦，沒有一次戰爭是一樣的啦，都會變，大家都在看嘛，哦，你會看，大家也會看嘛。那當然，我前兩天當然有人覺得天方夜譚，為什麼台灣不能控制台灣海峽？為什麼不行？可以啊，當然可以啊。你從每次都講說大陸控制台灣海峽，為什麼我不能控制台灣海峽？想想看呢，去了再回來。台北地方法院今天一審判決柯文哲2點半還真準時2點半多一點就看到了那最近大家都在想到底會怎樣？那民主黨的小草呢也到那邊去聆判，媒體也都去了。
2點就開始現場直播啊。那柯文哲最近呢，也這1、2個禮拜也上了不少的媒體啊。那到底他原來怎麼預想？說宣判以後呢，他先是愣一下，然後又微笑啊。判了17年，他被檢察官求刑28年半，非常重。法官判17年也蠻重的哦，17年其實算是很重，一個人幾個17年啊。那褫奪公權6年，光金華城這個容積案就被判了13年6個月哦，所以它分成有4個部分判刑啊。那另外呢，容積案這個判最重13年6個月，而且這個案子褫奪公權6年。那政治獻金、公益侵占哦，判6年。然後呢，另外這個2個公益侵占，一個6年，一個6個月，然後呢，這個用他的基金會叫眾望基金會，眾望守規，支付競選總部的員工薪資，這叫背信案，因為人家捐你基金會，你只能給基金會的員工，你不能給你競選總部的員工，所以這個判了2年6個月，所以合計有期徒刑17年，褫奪公權6年啊。那另外呢，剛剛講為了對法庭表示尊重，所以全程要站立聽判，而且法官還叫4個人都要到庭來聽判。所以之前有人擔心說，是不是當場逮捕，再給你抓起來？否則幹嘛要到現場來呢？不過今天顯然沒有。那柯文哲聽到一審17年的時候，表情瞬間凝重，但是接着又微笑啊。我想凝重是真的微笑，怎麼會任何人被判10年會笑嗎？但是沒辦法，還要那個不能態度還在擺在那裡啊。那所以總統夢碎了，因為呢，我們現在的這個總統、副總統選舉罷免法26條第10項，如果你受到死刑、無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及判決還沒有確定的，就是沒有3審定驗的，不得登記為總統、副總統候選人。所以呢，柯文哲不可能在2028年去選總統或副總統，不可能了哦。他上次也選了總統嘛，所以這次也不可能選副總統，但總統不能再選了啊。那為什麼有這個法律了哈？之前就有，因為我們法律進度很慢的，有時候搞10年都還不見得這個確定，而且還發回更審、更1審、更2審、更3審，所以有些人公職他貪污，然後一直都被判，但一直在審，後來就規定說，你只要10年以上就不可以再選了哦，意思是這樣哦，所以才有這個法律的這個修正啊。那另外呢，沈慶金10年，褫奪公權5年啊。應曉薇哦，這也蠻重的，台北市議員15年6個月，褫奪公權6年哦。那另外呢，彭正生哦說呢，他已經被搞得家破人亡了，因為他認罪，所以呢緩刑了3年啊，有判啊，好像2年緩3年啊。那李文忠就是柯文哲的這個，他算什麼柯文哲財務長，他的朋友了哈，判了4年6個月，當時也被抓了1年多。柯文哲那天我訪問他，我說為什麼你叫橘子回來？我為什麼要橘子回來？那李文忠沒事都都被關了1年多啊。那橘子看了李文忠這樣，橘子回來一定被關了，所以橘子幹嘛回來？哦，好，那另外呢，橘子現在被通緝嘛啊。那法定認為為什麼判17年，中間13年，是因為收賄了210萬。本來說呢1500萬，法官說證據不足，檢察官你出來再補足證據，但為了這210萬，哦，他就貪污了啊，就算是貪污，判了13年。小審的1500萬不能認定有罪，所以法官並沒有把這個當成有罪的哈，但是認為210萬是匯款，哦，雖然他分了好幾個人，一個人30萬、30萬，但是呢，法官認為呢，這個是有對價關係。所以沈慶金為什麼要捐錢給你？因為呢，跟你的捐款有關係。哦，那黃國昌說這個怎麼算賄賂呢？這個很奇怪啊。哦，那一審宣判後要開強制處分庭，柯文哲說我不逃亡，希望因為他現在是7000萬。保啊，那當時有擔心說会不會再增加保啊？因為起訴都7000萬啊，那你現在判17年也是重刑啊，會不會跑呢？哦，柯文哲說我不會跑啊，哦，那會不會這個要再加保呢？那柯文哲說還希望法官降保，說我這錢都是借來的啊，跟我媽媽、跟我妹妹、跟我朋友借的，所以你是不是能把那個保金再降低一點哦？我趕快還給人家，不要一直欠人家錢了。我們看一下。前民眾黨主席柯文哲一審時候被判刑17年，而其中貪污的部分呢就佔了13年。不過當時檢方求刑的28年6個月，其實相差還蠻多的，是輕了不少。但是看在法界人士眼裡其實呢這樣的判決對他來說是還蠻重的，因為呢還有褫奪公權6年的部分，等於說呢他2028年如果要參選總統的話，可能就會受到影響。再加上他有一些政治人物的權利呢都會因此而被剝奪。那另外還有像是李文宗呢，他一審被判刑4年6個月，還有這個沈慶金是被判刑10年，應曉薇呢則是15年
年半，他們的刑期呢，其實都比當時檢方求刑的結果還要來得低哦。洪振昇的部分呢，是被判刑了2年，然後緩刑3年的部分。律師怎麼看？你原來怎麼想？你原來有沒有預判會怎樣？我昨天其實有在網絡上做一個小民調了，哈，也有一些網友來投。那最多的大概超過30%的人認為說會判20年以上，然後4個都會有罪。就後來的確是4個都有罪，但是其實只判了17年。那稍微有点落，也蠻重的了。对对对，那我自己昨天其實今天還有人猜大概10年吧，对各方都有交代，也是律師預判了。10年的話就是一個坎，就是你能不能選舉嘛，對不對？好，但是因為本案如果認定有收賄，那本案圖利的金額又涉及到100億以上，那個金華城蠻大的。對，所以這個部分不太可能會輕判嘛。好，所以那個法界昨天就在說，就算單純是圖利，可能也都要15年。好，所以最後判到17年，我覺得還可以理解啦。哈。那我覺得這個案子其實剛剛也看到說柯文哲是維持7000萬交保嘛，好，所以因為檢方要求說不要變動，那我覺得這個大概也是合理的。那我覺得本案其實我覺得大家其實可以回頭去想想看啦，當初在郝市長的任內，其實金華城的容積是392%，好，然後當初是柯市府先把它放到560%。那這個就是被涉及到所謂說有沒有210萬，就是分成7個人，每個人捐30萬政治現金的對價性的部分。好，先調到560了以後呢，後來這個部分其實還涉及到了威晶集團去打行政訴訟，其實全部都敗訴。好，他說我其實應該你要保障我的當初我捐地30%，我的容積就應該是多少，全部敗訴了以後是柯文哲呢，他在指示說應該要照威晶集團已經敗訴的立場，再請政府去研究，最後其實都委會就通過了。好，那這個其實在我們在公務機關，尤其在台北市政府服務過，其實是很難想象的啦，就因為原則上，廠商已經敗訴的主張，不可能有政府機關去研究說，你雖然敗訴，法院認為你的主張是不合理的，那我還要去照你的主張去給你這個容積。好，我們講依法行政，依法行政不是只有法條而已，其實還包括了法院的判決。好，所以這個部分為什麼邵秀佩就是這個都委會的執行秘書，好，非常優秀的公務員，最後要出來認罪，他就是說我在長官的壓力之下，我做了相關配合的動作。那其實今天看到他緩刑，我其實很心痛啊，因為是一個非常優秀的公務員。好，那你到後面，我覺得更誇張的就是說，你今天去在非都市更新的案件，說準用都市更新條例，再去給予20%的獎勵容積。我們其實法律人應該都知道，所謂的準用，就是法律有規定，雖然 A 不是 B， 但是這個時候 A 的情況下可以比照 B 的法律規定去辦理，這要有法律明文規定才能準用。本案不是都市更新案件，也沒有法律規定可以比照都市更新案件，結果卻準用去給了20%的容積，那這個部分涉及的利益就是100億，好，超過100億。那所以其實我們真的要問的是說，如果你沒有拿到任何的好處，你為什麼副市長彭振昇主導都委會？為什麼邵秀佩這些都發局的員工、好同仁要去做這個法令研究？為什麼最後就配合了威晶集團的要求去調整了容積？好，所以我想這一切都是到最後法院去認定說，你其實就是有收賄，而且你做了對於這個威晶集團有利的處理。好，我想在法律上，從我擔任過台北市政府法規會主委的立場來看，我覺得是站不住腳的啦。好，就是柯市府的作為，我覺得是站不住腳的。那1500本來會是一個點，好，那很多人說這個叫 Excel pay， 好，那其實大概在近年的刑事案件上面有很多，早年我們大家記賬嘛，對不對？都有紙本。那近年的犯罪集團大概都是有基本的科技程度，都是用 Excel 來記賬。所以在 Excel 裡面，如果有相關的金額記載，本來就可以做犯罪的證據。好，那1500的部分，就我的理解是上下所有的相關的金額記載，最後人來了都說對，這個就是我捐的錢。所以要去說1500不是1500萬，而是時間，其實有一點點牽強。那當然，法官最後認為說這個部分不構成犯罪，我們是尊重。那我覺得現在對我們來說比較
辛苦的是，因為我們看不到判決書，也還看不到法院的新聞稿，我們沒有辦法確認他在1500的部分到底心證如何，只看到法官說好像罪證不足。那我想等到至少看到法院新聞稿以後，我們可以再做比較進一步的評論。聽說判決書有1000多頁，這麼多啊，那法官不寫死了？我想因為這麼多被告。好，然後每個被告也都提了非常多的辯護狀。那早年在法院判決書用毛筆寫的時候，當然不會這樣子，好，因為很短。現在不可能，現在反正就是你寫什麼，我檢察官起訴書，我一定全部 cut and paste 就放進去了。然後呢，你今天被告的辯護意旨狀，我一定全部都放進去。這個貼完可能500頁以上，大概700頁就不見了。來，王慧。我想哦，有沒有民進黨原來有沒有想到他会判這麼重？我們其實沒有做太多的預判啊，但是你可以知道，這個一路走來哦，這1年多的時間，黨檢媒的所有的這個操作，我講民進黨的部分，我想我們當然是不容客觀。那你如果站在民眾黨的立場，我們當然是希望是無罪的嘛。好，那我要講的是這個部分，然後我其實觀察比較多，因為從我們錄影這個時間，其實包含這個剛剛律師講的這個保證金的部分，跟是不是要繼續這個科技監控的部分也剛剛出來而已哦，就是說我們現在也還沒有這個北院的相關的這個新聞稿，或者是這個他的判決書哈，所以以目前的17年來看哦，光這個1500這件事情在法院是沒有認的嘛，他是以210萬這件事情，那210萬我就要來講，210萬他就是明明白白哈，用政治獻金的方式捐入台灣民眾黨哦，還不是進入柯文哲的口袋。那在整個過程當中，所有的公務員他去應訊，他都說整個過程都是合法合規。我想這個所有的討論在過去1年多非常多，我只想講哦，就是說目前的這個小草的反應跟政治可能會產生的漣漪啦哈。我剛剛在錄影當中，我必須要說，自由時報不斷的打電話給我，問什麼？題目很政治哦，他沒有在問我對這17年的看法，他直接問說，柯文哲這個判決的結果，你覺得年底的這個選舉會影響民眾黨的這個選情，或者是藍白合嗎？所以從自由時報的角度裡面就是很政治啊，所以你要再回來看我們小草群，當然整個炸開了哦。大家雖然就是說不意外，但對於現在這個結果，我就跟大家說了，不要再講什麼司法信任，好，小草直接講說，現在是憤怒大於理性，好，反綠大於支持白色，這都是小草講的。好，最後一句，就阿北第一優先，下架民進黨。休息一下再回來。